你有没有注意到，暴风雨来临前几分钟，你的狗狗会表现得很奇怪？为什么狗子会突然变得焦躁不安，甚至死活不愿意出门？这不是魔法，而是一种生物预警系统。你的狗狗实际上是在嗅探天气变化。暴风雨来临前，雷电会让空气产生特殊的臭氧气味，我们人类根本察觉不到，但狗狗拥有多达3亿个嗅觉受体，它的鼻子就像一台超级气象雷达，早就闻到了几公里外的金属气味。不仅如此，气压降低时，泥土的湿气也会加重，它在屋里来回踱步，或者钻进床底，其实是出于保护本能，想要提醒你危险快来了。所以下次出门遛狗，如果你家毛孩子突然赖着不走，千万别吼它，它不是不听话，而是在用自己的方式守护你，守护这个家。当你下次遇到这种时候，情况轻轻摸摸它的头，安抚一下就好，并且检验一下对不对。你家狗狗在下雨前会有什么奇葩的反应吗？欢迎分享相关经历，评论区聊聊吧。